虽然我没有控制，但是凭借我此时的装备，杀个脆皮不是这么难事。现在就等鱼儿上钩吧。太阳当空照，花儿对我笑。Surprise！ 只需最后一击，你的头就归我了。你想要杀我，你还差得远呢。就算你能够石化我，你这点血量不会是风中残烛。钟无艳，我来助你。这是什么迷魂阵？我闪为敬。去哪儿呀，小卤蛋？不是要我的人头吗？接着奏乐，接着舞，让小卤蛋享受享受